小姐姐，我这个叉2漂流的时候不小心进水了，找物流店修过，说是主板坏了，需要更换主板。我感觉价格太贵，想让你帮我修一下。好的。打开之后可以看到 CPU 罩子和基带罩子都已经没有了。现在我们搭电测试一下。通过松香大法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电容已经损坏。现在我们把它拆下。现在开机电流已经恢复正常。现在我们装机测试一下。你的机器已经帮你修好了，关注我，手机问题不用愁。